美国当局继续向上星期波士顿马拉松爆炸案的嫌疑人了解案情。这名嫌疑人面临使用大规模杀伤性武器的指控。接受枪伤治疗的19岁嫌疑人焦哈尔·萨纳耶夫在医院被正式起诉。如果定罪，他可能被判处死刑。上星期的爆炸案导致3人死亡，炸伤170多人。他第一次出庭受审的日期定在5月30号。随着调查工作的继续，美国媒体报道说，焦哈尔·萨纳耶夫以文字回答有关当局的询问说，他和他26岁的哥哥塔梅尔兰·萨纳耶夫是独自行动，没有得到任何海外团体的支持。这些报道没有能得到独立消息来源的证实，有关官员还没有向公众透露制造这起爆炸案的动机。